大家好，我是悠然，一个在东北大兴安岭居平房里面过得一点也不悠然的南方人。今天是个阴天，但今天的温度比昨天略有回升，早上起来也没觉得冷。吃了早饭，拉了3个翻斗车的绊子，小狗警报就拉响了。我终于可以脱掉脏兮兮的工作棉服，换上了正常的出门衣服。衣服真好看，我最喜欢穿小裙子了。朋友开我的车来接我，到底是所谓何事呢？插入一段路景之后，马上揭晓。当我醒来，太阳已喝醉，这个冬天特别寒冷。答案揭晓，我来镇政府了。但是我来政府干什么呢？再卖个关子，今天报的不是多云吗？怎么又下雪了？来到了城建部门，遇见了老熟人。讲，答案揭晓，我是来拿房产证的。时隔1年，我终于拿到我家的房产证了。有新关注者宝宝们可能就要问，我为什么拿着2本房产证？老关注者就知道，我家就是2本房产证。我家买了这个房子之前呢，还买了一个房子。其实那个房子还行，那个房子不是啥破房子，一直有人住，而且我们可以做到拎包入住，家里还有水。待着呢，我就发现我可能需要一个周围环境更好的房子，然后就自己挨家挨户往便宜僻的地方去找。然后我妈又不希望房子太偏，她怕不安全，所以呢找到了现在这个房子，说偏也不偏，说不偏也偏，反正就是找到这个房子非常的幸运，价格非常的合适，又同时契合我和我妈的要求。之前我们买的那个房子呢，已经被别人订走了。就等着房产证下来，然后我们双方再进行过户，完成最后的交易。然后可能还会有人问，悠然，你家的房产证等了1年，你不着急吗？说实话是有点着急的，但是呢，我能理解。毕竟雅克什政府不收土地出让金，也不收土地测量费。土地测量呢是要攒到一定的数量之后，再派测绘公司的人下来测绘。政府就收了我那么一点税款，我怎么好意思去催呀？对了，最近伊图里和伊西这边搞了一些基建，多加了几根路灯，以及把这个老公园给重新修缮了一下。特别一下雪，这个公园就显得特别的好看。真的，在各个林区小镇人口流失日益衰败的大趋势下，咱们镇还能得到市里的注资，外地人选择这里，政府也愿意把镇上打造得更好，这何尝不是一种美妙的双向奔赴？蹭了一口饭之后回义东，听朋友的建议买了一把大扫帚，就像现在一样，雪下的小的时候，地上又没滴太多雪，用雪铲子根本铲不掉什么，此时就要用这种大扫帚，更方便更好用。门斗子有时候也会落雪，就要用这种这什么材质的？反正要用这种植物造的这种扫帚，就扫得更干净。我之前用塑料扫帚扫这个门斗的时候，朋友看我扫得费劲，于是给了我一把这样的天然扫帚。群里通知，明天伊东停电，我得准备好充电宝。虽然大笨狗被一针治好了它的肠胃炎，整个狗也是跟之前一样活蹦乱跳的，但是却吃饭不积极了。朋友说狗狗10个月左右容易翻肠子，最近它还得到肠胃炎，所以得预防着，最近得天天喂笨狗土霉素。正好我真有土霉素，我是之前养乌龟，给小乌龟预防着的，小乌龟1颗没吃，然后新开封给笨狗去喂，正好有用了。家人们，我最近天天罗绊子，罗出心得来了。绊子不是有粗有细吗？在罗绊子的时候，就可以把粗的细的分开来堆，细的在引火的时候用，粗的呢在加火的时候用。然后呢，之后就一直在做视频，做完视频就洗澡睡觉。
一上床就听见水管在响的样子。忽然想起来，可能是洗澡的时候洗到水箱没水了。起床一看，发现果然水箱没水了。我这是要睡到明天，一早起来没电，我这家里一天都没水，没电又没水，那可太烦了，什么艰苦的日子呀！水箱上满水，闭掉开关，上床关灯睡觉。可是不是啊，怎么还有声音啊？而且就在自己的头顶上面响。不行不行，这一定要找到原因，要不我今晚怎么睡觉呀？然后一来到客厅，这束光亮没有拍着，电锅炉的里居然亮了。打开柜门，电锅炉竟然在这里工作。定时8，我什么时候设的这个定时哦？为什么之前暖气片没有水声，今天倒有水声？关掉电锅炉的定时之后，水管果然没有响声了，我也终于可以安心睡觉了。